福建舰的烟囱里突然冒出大量的黑烟，大家知道好事将近了。那这出海试航前还要准备些什么呢？大家好，我是施涛。咱们的福建舰啊，就像是一位大家闺秀，那是女大十八变，越变越漂亮。这每天都有不一样的变化。前两天咱们刚看到福建舰的弹射器上的工棚拆除。后来又发现这个舰桥以及它的这个主桅杆上的这个雷达天线的变化。那最近呢，网友们又欣喜地发现啊，福建舰的烟囱冒出了大量的黑烟。那根据9月4号啊，网络上流传的照片，福建舰的主烟囱里是冒出了大团大团的黑烟。那有的网友看到这个黑烟，自然就会想到当年库兹涅佐夫号出航的时候，那遮天蔽日的黑烟啊。但是我们要说，这两种黑烟啊，虽然成因类似，但是情况却大为不同。库兹涅佐夫当年是由于使用操作不当，它的 TB-12 锅炉里面呢曾经进过海水，导致锅炉受损啊，使得燃烧不充分，形成大量黑烟。而咱们的福建舰呢，目前啊还处在一个这个既泊试验的阶段啊，因此呢，它的这个锅炉进行试燃这么一个操作。它大概率呢是在一个负油燃烧的状态，也就是油比这个正常要用的氧气要多，因此形成了大团的这个黑烟啊。当然了，这样的黑烟正是标志着福建舰它自己的心脏已经开始了有力的跳动。大家都知道，咱们的福建舰是一艘常规动力航空母舰，它使用的是蒸汽轮机机组。咱们说这个蒸汽轮机啊，实际上呢是这个高温的水蒸气推过啊一群像这个发动机一样的这个涡轮叶片啊，推动叶片旋转产生动力。而这个蒸汽产生的方式呢，就是前端的这一些燃油锅炉。那么福建舰上呢装备的应该也是咱们啊传承多年的这个453B 锅炉啊。这个锅炉呢，实际上发端呢也还是在前苏联啊。与这个库兹涅佐夫号上的这个 TB-12 锅炉啊，可以说呢是同父异母的兄弟啊。实际上呢，为了保留我们这宝贵的这条锅炉的生产线啊，我们专门啊在海军困难的时期还建造了咱们的167号啊导弹驱逐舰，以及后来非常著名的啊这个包括了115和116号的这个驱逐舰，形成了所谓的全蒸七子的这个家族。但正是这7艘蒸汽轮机的驱逐舰，保存了中国这个蒸汽轮机动力的这么一个序列，那么也使得我们的航空母舰使用蒸汽轮机呢，能够非常的顺利。那么有人就会说啊，未来都要使用核动力了，这蒸汽轮机是不是就没有用了呢？哎，大家要注意啊，蒸汽轮机啊，前端用什么东西来烧开水啊，这个是有讲究的。那么目前我们的常规动力航空母舰用的是锅炉来烧开水，而未来，在咱们的核动力航空母舰上，那就是用核反应堆来烧开水。但无论是什么东西来烧开水，开水的蒸汽推动的这个蒸汽轮机那是不变的。因此啊，咱们的这一套的蒸汽轮机动力系统可以说啊，传承多年啊，未来还会有大的发展。那么网友们就很关心啊，未来啊，这个福建舰要开出船厂进行试航之前，我们还会看到哪些变化呢？首先，我们看到的变化最明显的恐怕就是甲板的彻底的清空，以及啊上面标志标线的涂刷。那么这一步呢，就标志着福建舰它的舰面的一个建造工程的正式的结束。另外呢，我们还会看到啊中国海军的这个补给船来到航空母舰福建舰的身边，为它加注这些必要的燃料，特别是啊，我们这个福建舰要开航出去使用的这个船用的重油。那么这一幕呢，是在之前的包括咱们辽宁舰和咱们的山东舰啊，在离开船厂之前都发生过。另外呢，我们还会要关注啊，咱们的海军88舰和89舰，也就是人民海军向前进一号和向前进二号这两艘生活保障船什么时候会再回到福建舰的身边？这两艘保障船上面呢，将会搭载咱们的海军官兵啊。等到他们到来，我们就可以正式的进入到福建舰的海试阶段。
接下去啊，我们会看到咱们的福建舰逐步的加入到人民海军的序列之中。那么这一天估计啊不会太远了，大家一定拭目以待。大家对这期话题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与我交流，也感谢您的关注、点赞、转发支持。咱们下期再见。